结婚当天，闺蜜作为伴娘替我藏婚鞋。宋燕找了好久也没找到，眼见就快到吉时了。清河，赶紧把鞋子拿出来。宋燕，我才不会让你这么容易取走我们家洛宁的，赶紧找。小丈母娘，这么多年了，还跟我争洛宁呢。宁宁，你看你闺蜜又欺负我，这一次我一定要找到婚鞋，赢她一回。宋燕，别闹了，给清湖一个大红包，拿了婚鞋就出门吧，快赶不及了。宁宁，又不急这一时，这一次你不能再偏袒她喽。找不到我就不给你娶洛宁了。说完没理会我的催促，两人又打闹在一起，又是这样。离吉时还有5分钟了。如果你后悔了，随时给我打电话，我在你楼下等着了。5分钟后我下楼。那两人还在闹。婚鞋到底在哪里？拿出来。洛宁，他还没找到婚鞋呢。我们女孩子要矜持，知道吗？赶紧回去坐着。他要是连婚鞋都找不着，这种男人我怎么放心把你交给他啊？宋燕，离吉时还有5分钟了。我知道，可是今天我必须自己找到婚鞋。宁宁，又不差那点时间，你就再等等吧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你这是在说我们宁宁恨嫁是吗？我们宁宁嫁给你是你的福气，赶紧找吧，找不到就是我孙子，我才不让宁宁嫁给你。嚣张，就算找到天黑，我也要亲手找到的。苏清河继续在旁边捣乱，宋燕也不恼。我看着他们的背影，鼻子一酸。从前他们总说争着爱我，什么都要比，可每次的结果都是我被他们晾在一边。就连我跟宋燕同居，苏清河也非要搬进来，看我和他谁更会照顾你。后来却变成他们2个人在厨房抢菜铲，我一个人坐在客厅，更像个外人。我以为结婚之后会不一样，至少今天之前我就是这么想的，可现在我发现我错了。苏清河，把婚鞋拿出来，这个游戏结束了，现在下楼。宁宁是生气了吗？要不我还是把婚鞋拿出来吧，我们不找了。不过你得认输，这局是我赢的，我看在宁宁面上才放你一马。认输？苏清河，爷的字典里没有这个词。无论怎么样，我都会找到的。无论找到什么时候吗？哪怕错过吉时。洛宁，你又不是不知道他们一直这样，非要比个输赢，你就忍忍吧。就是，嫂子别急，宋燕还是你的，没人跟你抢。我说燕哥，跟清河认个输又不会怎么样。宁宁，你就是太紧张了，我很快就能找到。宋燕，跟我认个输就这么难吗？我又不会嘲笑你的，别因为这个让宁宁不开心了。这时红娘推门进来，催促道：“怎么还没穿好婚鞋啊？就快要吉时了。”没事，光着脚我也会准时出门的。洛宁，别闹了行吗？没闹，不会再闹了，因为我不要他了。红娘皱了皱眉，刚想开口，我妈就冲了进来。阿爷，你们在搞什么？出来敬茶了！还有几分钟就要出门了，错过吉时了，宁宁今天就不能出门了。宋燕脸上有一瞬的犹豫，苏清河立刻插进来：“阿姨，可阿燕婚鞋都没找到，怎么出门啊？找婚鞋这个环节是很重要的，我真的不想宁宁的婚礼有这么个遗憾。”我走过去挽住我妈：“啊，没事的，今天我会准时出门的。”洛宁，你今天真的有点过了。清河也是希望我们的婚礼完美一点而已，你也真是，怎么还能闹到妈这里来？把后面的流程往后移步就行了。又过了1分钟，宋燕，我闹什么？是不是只要不如你们2个的意，就是我闹脾气，我任性？答案一直都是是的。出去吃饭，每次都是迁就着2个人的口味，我想吃自己喜欢的。你是不是在生气？就连那双婚鞋也是苏清河挑的，我不太喜欢。宁宁，你是不是吃醋了？别那么小气。我想着就要结婚了，不要跟他闹了，也就罢了。可没想到，连吉时都要迁就他们。难道不是吗？反正我也说了，婚鞋没找到，我不出门。宁宁，快别说了，阿燕生气了，都怪我，我就不应该再这么好，让阿燕找了这么久，就赶紧拿出来啊！阿姨，宁宁是我的好朋友，我更加不能随便拿出来，让这小子随便就把她娶走。宁宁，你要相信阿燕，她肯定能找到的啊，你不要为难她了好吗？这张脸看了10几年，也爱了10几年，
宋燕，最后一次机会，走吗？洛宁，婚鞋找到了就走。洛宁，现在怎么样？要不我看看能不能找人延迟吉时？不是吧？吉时也要延迟？就为一双婚鞋，至于吗？误了吉时可不是好兆头。这新郎官到底是什么意思？直接发红包换婚鞋不就行了？吉时就行了。不用，到点了就麻烦你进来接我。洛宁，我不出去，谁跟你结婚？我刚想说话，手机就适时的响了起来。温小姐，我这边是上门安装的，这边有一台您的电视要安装，请问几点放过来？电视？我没买过电视，以为是骚扰电话，正准备挂掉。师傅，哎，你明天再过来吧，今天家里有事儿装不了。说完就挂了，他把手机塞还给我。苏清河，什么电视？你婚房买的那台电视太小气了，玩起游戏来根本没有感觉，我就重新买了一台了。你问过我吗？我跟阿燕商量过了啊，阿燕也觉得你买那台不太行，功能不齐全，而且你老是笨笨的，对这些电子产品又不熟悉，我就直接买了。是我同意的，这可是清河自己掏钱买的，你还不感谢人家？可是我不爱玩游戏。苏清河笑了，笑得理所当然。我知道你不爱玩，所以给你单独配了台小的，你在房间追剧，我们在客厅玩，互不打扰。还有厨房那些碗我都换了，你买那些太老气了。我妈脸色一下沉了。清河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阿姨，我们三个一直都一起没分开过，宁宁结婚后肯定也是住一起啊。东西我昨天都搬进去了，不过你放心，今晚我肯定假装什么都听不到的。这些事我一件都不知道。苏清河，那是我的婚房，你也要住进来，你还要脸吗？苏清河顺势往后一倒，坐到地上，眼圈一红。宁宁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就算阿燕今天找不到婚鞋，婚礼延误，也不能把气撒在我身上吧？温洛宁，你真是越来越过分了，怎么还能推人啊？从我们一起开始，我们三不一直都这样吗？可我不想这样。这时，红娘推门进来。洛宁，时间到了。我擦了擦泪水，冲她点了点头。洛宁，婚鞋没有，新郎也没有，你出去有什么用？10点05分，不早不晚。洛宁，今天是大喜日子，没有新郎牵着你出门像什么样子？这摄像机都开着呢，非要大家跟着你丢脸。宋燕，你到现在还觉得只是迟了一点。苏清河也在这时赶来。洛宁，你别怪阿燕了，是我想替你把好最后一关了，反正也不是什么大事，要不回去再走一趟，重新录一遍就好了。不好意思，我们家婚礼当天从来不走回头路。宁宁，你真的想好了吗？妈，踏出这个门的时候我就想好了。你不用跟他道歉，又不是你的问题，是他自己玩不起。阿燕，你不要这么说，宁宁本来就容易吃醋，可能我们玩得太久了，她又吃醋了吧？宁宁，你放心，我说过了，作为闺蜜是不会看上你的男人的。以前我也信过这句话，你看不看得上你自己心里清楚。好了，你们爱怎么样就怎么样吧，别妨碍我去结婚了。温洛宁，演够了吗？平时疑神疑鬼就算了，今天是我们结婚，所有人都在等着，能不能不要在这里闹笑话了？谁跟你演？宋燕，你真的就觉得你们之间清白吗？阿燕，你没事吧？温洛宁，你疯了是吧？跟洛宁的够我，够了，我就不该答应帮你藏婚鞋的，现在我就把鞋子还给你，求你不要再伤害阿燕了。难怪一直没发现她把鞋子穿在脚下，原来是因为她用贴纸贴上了。看着我的婚鞋沾着一堆胶水，跟旧鞋似的，甚至都被她穿得变了形。这婚鞋都穿脚了，变得就用不上手。我都是为了他们好，人家说了，婚鞋藏得越好，他们过得才越好。苏清河，这破鞋就给你吧，就连同宋燕也都给你，我都不要了。清河又没做错，你凭什么打他？赶紧道歉，否则我不会接亲的。你不接，我接。谁呀？怎么回事？妈妈转头看向厉云峥，眼里藏不住欣赏。其实我跟厉云峥从小一起长大，只是知道我有男朋友之后，才渐渐少了联系。宋燕脸上闪过一丝慌乱。你谁啊你？洛宁，你为了逼阿燕，竟然还找了演员来抢婚，你不觉得这样很让人窒息吗？每次都这样。宋燕听到他这么说，嗤笑出声。洛宁，原来是找的演员啊，我还以为是真的呢。你这招对我没用，赶紧道歉，重新进去录一遍。我没理他们，径直走到厉云峥面前，挽住了他的胳膊。别怕，怎么，我们家洛宁这么优秀，需要找演员吗？宋燕，
不想娶就滚开，别耽误我们结婚。阿姨好久不见，洛宁交给我，您放心。我妈看着我，又看看他，嘴唇动了动，最终什么也没说，只轻轻点了点头。那我们走吧。宋燕，刚刚是你自己说不接亲的。温洛宁，就让你跟清华道个歉有这么难吗？大家都在等，婚鞋也还你了，你还闹什么？道歉？就连他穿了我的婚鞋，故意误了我吉时，我也要跟他道歉。是宋燕，到底谁在闹？阿燕，不要为了我吵架了。早知道他的心无不讷，我就不护着他了。这些年就当良心喂了狗了吧。护着我，他也好意思说？苏清河，你不用一直委屈巴巴的，你才不委屈。你住进我的婚房，穿我的婚鞋，宋燕替你撑腰，你应该很得意才对。宋燕从地上站起来，一把推开扶着他的苏清河。因为你总是笨笨的，清河所有事情都帮你照顾好，你还有什么不满意？包括你吗？宋燕愣了一下。高中说辅导我功课，结果你们凑一起就开始做最后一道大题，我在一旁跟个傻子似的。打游戏的时候，你们说争着带我，结果你们约着 PK， 一直打到王者了，也没人带我。就连同居了，你也要给他留个房间。宋燕的拳头猛地握紧，一拳砸在旁边的婚车上。够了，不要再说了，温洛宁，是你说清河是你闺蜜，她认可我就等于你认可我，不是吗？可我从没说过让你越界，在你心里，你早就把她放在我前面了。苏清河的脸上闪过一丝不易察觉的得意。洛宁，你敏感了，我没有。无所谓了，宋燕。厉云峥走过来，搂着我的肩膀。宁宁，上车吧，那边等着了。我任由他拉着我走向车门。宋燕一把扣住我的手腕。温洛宁，你认真的吗？不，你不能跟他走。鞋子我重新买一双。不用了，宋先生，从此以后我们毫无瓜葛了。然后我弯腰坐进了厉云峥的车里。厉云峥没给宋燕开口的机会，直接让司机把车开走。后视镜里，宋燕追着厉云峥的车好一会儿才停了下来，嘴里一直说着些什么，可风太大了，我已经听不清了。车子开出去10分钟左右，厉云峥从不知道哪儿掏出一束手捧花，粉色玫瑰，开得正好，用白色丝带扎着，花瓣上挂着细小的水珠。洛宁，虽然没有正式求婚，但是我肯定会补给你的。但是这花是我早上去买的，新鲜的很。淡淡的玫瑰飘上来，好香。云峥，你什么时候开始在那里等着了？昨晚。要是我真的跟宋燕结婚了，那你不是白等了？他笑了笑，两个离我显得格外可爱。可我不等，又怎么有今天的机会呢？开玩笑的，如果你没选我，那说明宋燕是那个适合你的人，那我就祝你幸福。我给你发信息，不是给你压力，只是希望你在今天这样的情况下有另一个选择，这是我给你的底气。可是云峥，我没那么快就接受得了，如果你反悔了，一定要跟我说。不会后悔。他把我揽进怀里，没再说话。他身上是洗液的气味，干净，让人安心。还记得小时候有一次爸妈上班了，我发烧了，是他背着我去的医院。他那时候也还小，却咬着牙把我背得很紧。我烧得迷迷糊糊的，却能闻到他身上的味道，让我十分安心。等我一下。车子开了大概40分钟，路上厉云峥下车给我买了一双鞋。我跟厉云峥回到了他家里，刚推开门就看到他爸妈忙碌的身影。老厉，你这个喜字贴歪了。哎呦，老婆子，你这个贴得更歪。爸妈，我们回来了。厉阿姨猛地转过身，一眼看见我，把手里的胶带一扔，2步就走了过来，一把拉住我的手，眼眶一下子红了。宁宁，阿姨打小就喜欢你，就盼着他能把你娶回来。后来听说你有男朋友了，气得把这小子骂了一顿。还好你又回来我们家里。宁宁，我们也是接到云峥的电话，才匆忙布置了一下，你不要嫌弃。地上摆着刚买回来的一堆喜庆的东西，还没来得及整齐。不嫌弃。厉阿姨把我拉进屋，拉着我坐在沙发上，转身从卧室里捧出一个红丝绒盒子。这是5金，早上刚去买的，款式也是比较普通，以后你要是不喜欢就拿去卖掉重新买。还有这是过门红包，祝你们幸福美满。我接过红包和盒子，转头看向厉云峥，赶紧收下吧，他们就怕你不收。谢谢妈。话音刚落，手机响了，我犹豫了一下，接了起来。洛宁，宋燕那臭小子我已经教训过他了，亲戚都等着呢，你先过来好不好？阿姨，我跟宋燕已经结束了，请你以后也不用找我。说完我就把电话了，打开手机，
我才看到我妈给我发了这么多信息。原来我跟厉云舟走了后，宋燕当场就给我妈跪了下来，求着我妈把我叫回来。可我妈不愿意，还把他们都赶了出去。苏清河还想继续挑拨我们的关系，可宋燕已经不受这一套，直接甩了他一巴掌，开车走了。最后苏清河还是自己打车走的。后来我妈把窗帘拉上，外面什么情况，她懒得看了。苏清河的电话也跟着来了，我没接，顺手拉黑。宋燕的号码也一并拉黑了。大概见我不太开心的样子，厉云珍突然碰了碰了我的手臂。我们去蜜月吧，就当给你散散心了。我想了想，也是，便答应了。他当场就把机票和酒店都订好了。我们收拾几件衣服就出门了。刚到机场，宋燕的妈妈又换了个电话打给我。宁宁，你不能这么任性，这婚礼都准备了这么久了，你怎么能说不结就不结？现在所有人都在等着了，你快点回来！阿姨，宋燕为了苏清河就连及时都不在乎，这婚还有结的意义吗？婚礼我不会去了，阿姨你多保重身体，不要打来了。洛宁，真的不能再给他一次机会吗？不能了。话还没说完，电话那边传来一阵抢夺的声响，宋燕的声音扑过来：“宁宁，我真的错了，我知道及时很重要，我也替你教训了苏清河了，他以后不敢了。我真的不能失去你，我发现我以前真的错了，我知道我忽略了你，以后让我补偿给你行吗？”我听着没有任何触动。宋燕，迟了，不是所有的事都有弥补的机会的，以后别打给我了。说完我就挂了电话。因为没接亲，所以我家的亲戚也没去酒店，朋友什么都在我家那边。我给他们挨个发了红包，说声抱歉。没有人埋怨我，反而都说理解。我给我妈打了电话，跟她说我们要去蜜月旅行。云峥这小子，我从小看着长大的，我放心。我关掉手机，跟厉云峥踏上了蜜月之旅。我们去了好几个地方，都是我以前想去没去过的地方。以前我说我想去云南，苏清溪就会跳出来说：“洛宁，你选旅游的地方也跟你这个人一样沉闷，去那里有什么好玩的？”你不会挑就让清溪挑。后面我也不再提议去哪里玩了，他们想去哪里我就跟着去哪里。可厉云峥不一样，他会尊重我的想法，所以我们的旅途很愉快。我们在云南待了2周。大理洱海边骑车，厉云峥骑在前面，时不时回头喊我跟上。丽江的许愿亭里，别看他写了什么，死活不让我看。后面我高反，他半夜爬起来守了一整段。那天晚上，我半梦半醒间听见他在窗边打电话。妈，你放心，都安排好了，等我回去就办。我闭着眼，没问他办什么，但我心里隐约有了答案。我们大概玩了1个月才回家，到机场的时候，我却看到宋燕的身影。他弯腰坐在椅子上，下巴一圈胡哈，见我出来，猛地站起来冲过来。宁宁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我好想你。你知不知道你不在的这1个月，我天天在婚房等着你回来。宋燕，我们已经分手了。宁宁，我不同意，我没同意就不是分手。宁宁，给我个机会重新追你好吗？我知道我混蛋，都是我的错。我低头看着那束花，没动。你知道我为什么喜欢向日葵吗？他怔住了，我笑了笑。因为你们总说我这个人很沉闷，所以我就想啊，要是我跟向日葵一样，是不是你就会多看我一眼？可后来发现，其实我根本不喜欢向日葵，也不喜欢你。不好意思，她现在是我未婚妻了，你的花留给别人吧。宋燕追了上来，横在我面前。宁宁，你不会这么狠心的，对吗？我会改的。你要是觉得我跟青雨走得太近，我以后不跟他玩就是了。向日葵也是，不喜欢的话我重新买。我不喜欢的是你。我声音没有起伏，说完抬头看厉云舟。云舟，我们走吧。厉云舟点点头，牵着我从宋燕身边走过去。他想拦，没拦住。后面我在回娘家的路上，遇见了宋燕跟苏清河。看见我，宋燕侧过身推了推苏清河。去道歉啊，都怪你。要不是你，宁宁才不会跟别人跑了。关我什么事啊？道歉！要不是你把宁宁的婚鞋藏起来，我们怎么会误了及时？苏清河被攥得生疼，不得不往前挪了一步。宁宁，对不起。
宋燕是喜欢你的，你能不能不要因为我跟他分手啊？我看着宋燕，最大的问题其实是你摇摆不定。宋燕，你也该面对现实了。现实就是我们本该是要结婚的。厉云峥从袋里取出一本红色的证件，递到他面前。我们是合法夫妻了，麻烦宋先生真的不要来打扰了。宋燕不可置信地看着结婚证。宁宁是假的，对吧？我指了指结婚证上的钢印，如假包换。宋先生，你要是以后再来骚扰，我们就报警了。蜜月回来后的1周后，我再次接到了宋燕的电话。宁宁，婚房里有你外婆留给你的手链，你有空回来拿一下吧。我沉默了几秒，那条手链是外婆临终前留给我的，对我来说意义非凡。好，我下午过去。我没想到苏清河也在。推开门的时候，我愣住了。客厅里一片狼藉，苏清河买的那台新电视被砸得稀烂，屏幕碎成了蜘蛛网。苏清河站在客厅中央，眼眶通红。宋燕，你到底什么意思？你以前不是挺喜欢跟我一起的吗？我们打游戏，一起做饭，一起看电影，那些日子你都忘了吗？宋燕靠在墙上，指尖反复揉搓眉心，满脸疲惫烦躁。苏清河，我想清楚了，我根本不是喜欢你，跟你一起只是觉得刺激。苏清河不可置信地后退一步。刺激？你说只是刺激？宋燕目光落在别处。我承认，跟你在一起的时候确实很轻松，不用负责任，不用考虑未来，但那不是喜欢，那是逃避。苏清海指着门口的方向。那你现在呢？他走了，你才发现自己喜欢他。宋燕，你贱不贱啊？宋燕没说话，只是弯腰开始收拾苏清河的东西。把你的东西拿走。既然宁宁不回来了，这房子我要卖掉。苏清河愣住了，眼泪掉了下来。宋燕，我到底哪里比不上他？我长得比他好，成绩比他好，工作也比他好，我到底哪里不如他？你哪里都比他好，可我就是喜欢他。我站在门口，听着这些话，心里竟然没有一点变动。曾经我以为听到宋燕说喜欢我，我会高兴，会感动，会回头。可现在，我只觉得这些话来得太迟了。手链在哪里？宋燕猛地转过头，看见我的那一刻，眼睛亮了一下。她快步走过来，从鞋柜上拿起一个盒子。宁宁，你来了，在这里，我一直帮你收着。我接过盒子，打开看了一眼，确认手链完好无损，转身就要走。等一下！我停下脚步，回头看他，他的眼睛红红的，像是很久没睡好。宁宁，真的不能给我一次机会吗？我知道我以前混蛋，我知道我伤害了你，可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会改的。我以后不会再跟他联系，不会再忽略你，不会再让你受委屈。宁宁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我看着他，这个我爱了几年的男人，此刻站在我面前，非常的卑微。可我的心已经死了，不能了。宋燕，我不爱你了。说完，我头也不回地走了。身后传来宋燕的喊声，我没有停。电梯门关上的那一刻，我听见她蹲在地上，像个孩子一样哭了起来。可那又怎样呢？有些伤害不是一句对不起就能弥补的，有些人错过了就是错过了。接下来几天，日子按例旧般的流逝。我没想到苏清河会来找我。那天我刚下班，他站在我公司楼下，妆容精致，却掩不住眼底的疲惫。洛宁，能陪我喝杯咖啡吗？我犹豫了一下，还是答应了。咖啡厅里，我们面对面坐着，谁都没有先开口。最后是苏清河先打破了沉默。洛宁，我觉得很讽刺。他搅动着咖啡，笑得比哭还难看。我长相比你好，成绩比你好，工作比你好，为什么宋燕就是不喜欢我？为什么我做了这么多，还是得不到她的爱？我看着他，不知道该说什么。你知道吗？我藏婚鞋，搬进你的婚房，换掉你的东西，就是想慢慢替换掉你。明明都快成功了，可最后他还是说爱的只有你。清河，爱是没有比较的。什么意思？有些人就坐在那里，就有人喜欢他，这不是炫耀，这是事实。苏清河愣住了，然后笑了，笑得眼泪都掉了下来。洛宁，你知道吗？我真的很讨厌你，讨厌你什么都不用做，就能得到我拼了命都得不到的东西。说完，他转身走了。我看着他的背影，心里五味杂陈。后来听说苏清河辞了工作，去了另一个城市，再也没有消息。而宋燕在我生日的时候还是会送礼物，玫瑰花、项链、包包堆在我公司前台，我连看都没看，直接扔进了垃圾桶。
洛宁，那些东西好贵啊，你真的不要？不要了。后面说宋燕也交往过几个女朋友，但她总是拿她们跟我比较，所以处的时间都不长，一直没结婚。而我跟厉云生一直很幸运。结婚1周年那天，厉云峥带我去了海边，他把车停在路边，拉我的手走到沙滩上。你不是不喜欢看海吗？可你喜欢啊。夕阳正好落在脸上，连睫毛都是金色的。厉云峥，谢谢你。谢什么？谢谢你等我。傻瓜，等你多久都值得。海风吹过来，咸湿温暖。我忽然想起很多年前站在向日葵花店里喊你们等等我的自己，那时候我以为跑得不够快才追不上，现在知道了，不是跑得不够快，是那条路上本来就没有我的位置。但现在不一样了，海很宽，怀抱很暖，我再也不需要为了任何人改变自己，因为有人爱的是最真实的我，这就够了。今天是我27岁生日，厉云峥说要给我办个派对，我说不要，太吵了，结果他还是偷偷准备了。我到的时候天快黑了，远远看见那片玫瑰丛里亮着灯，一圈一圈像星星落在地上。厉云峥站在花丛中间，手里捧着一束红玫瑰。你搞什么啊？他单膝跪下来。你干嘛？我们都结婚1年多了。结婚1年多也要跪，因为1年前欠你一个求婚，今天补上。他从口袋里掏出一个小盒子，打开，里面是一枚戒指，不是钻戒，是一枚素圈，内侧刻着字。我接过来看，刻的是温洛宁，你是我的选项 A。 以前你一直是别人的候选角，但在我这儿，你永远是 A， 没有 B， 没有配选，就你一个。厉云峥，所以，温洛宁小姐，你愿意再嫁给我一次吗？我愿意。周围忽然响起了掌声，我抬头一看，我爸妈、厉叔叔、厉阿姨几个好朋友，不知道从哪儿冒出来的，拿着彩带和气球，笑得前仰后合。宁宁，赶紧起来，地上凉。厉云峥站起来，把戒指戴在我手上。天上忽然炸开了烟花，是真的烟花，这家伙提前申请的。我仰头看着满天的光，身边是他温热的怀抱，远处是爸妈的笑脸。我想起婚礼那天光脚走出门的自己，那时候我觉得天都塌了，现在我知道了，天塌不下来，因为有人会替你撑着。婚后第2年春天，我在厉云峥的支持下开了一家小型花艺工作室。其实我大学学的就是园艺设计，只是当年宋燕说开花店能有什么出息，苏清溪在旁边笑我，宁宁你就适合待在家里，我就把梦想藏起来了。但现在不一样了。厉云峥帮我在市中心租了一间带落地窗的铺面，阳光能照进来，摆上我亲手扎的花束，整个屋子都是香的。开业那天，厉云峥请了一帮朋友来捧场。宁宁，妈早就说你有眼光，这花店开得真好。妈，您别哭啊，我这是高兴事儿。我就是高兴，当年那姓宋的小子不让你开花店，现在你看我们云峥多支持你。妈，您别老提那个人了，宁宁现在是我老婆。好好好，不提不提。宁宁，晚上关门后，厉云峥帮我收拾剪刀和包装纸，忽然说：“我公司最近要开拓新业务，我想让你来负责品牌形象这块。”我不懂啊。你懂。你大学辅修过市场营销，你写的策划案我都看过，比我们公司那帮人强多了。以前是没人给你机会，现在我给你。我心里一热，鼻子有点酸。别哭啊，花店也开着，公司也挂着职，你要是忙不过来，我就给你配助理。厉云峥，你为什么要对我这么好？因为我等了那么久，好不容易等到了，不得好好供着。我扑进他怀里，听到他胸腔里传来的心跳声，一下一下稳稳的。以前跟宋燕在一起的时候，我总在猜他的心，可现在我才知道，真正爱你的人，根本不用你猜。半年后，我的花店开了分店，在市中心的另一头，请了3个店员。厉云峥的公司也越做越大，
有媒体来采访他。厉总，贵公司半年以来发展十分快速，可以给我们分享一下成功的秘诀是什么吗？秘诀是我老婆。怎么说？我以前是一个只知道等的人，是她让我明白，该出手就要出手，等，是等不来幸福。我在屏幕前看到这一段，差点被水呛到。晚上回家，我质问他：“你采访的时候能不能正经点？”我很正经啊，要不是当年你婚礼那天我豁出去在楼下等，你现在能躺我怀里？你还有理了？他亲了我一口。当然有理，我要感谢那个姓宋的，谢谢他不娶真。我笑着打他，他躲，两个人闹成一团。就在这时候，门铃响了，我开门，一个快递小哥送过来一个包裹，我拆开一看，愣住了，里面是一双崭新的婚鞋。白色缎面，镶着碎钻，底下压着一张卡片，卡片上只有一行字：这双是新的，祝你幸福，宋。我拿着那双鞋站了好一会儿。厉云峥走过来看了一眼，什么也没说，从后面抱住了我。你想收就收，帮我捐了吧，给有需要的人。好。那天晚上，我躺在床上翻手机相册。翻到一张很久以前的照片，高中操场看台上，我穿着校服坐着，宋燕在后面做鬼脸，苏清河在旁边比剪刀手，三个人的脸都晒得黑黑的，笑得没心没肺。我看了很久，然后轻轻把它放进了已隐藏相册，不是删掉，是收起来了。那些年的路是真的，那些年的快乐也是真的，只是走着走着，方向不一样了。而现在我身边的人，从10几年前背我去医院那天起，就一直在往同一个方向走。我放下手机，厉云停在旁边睡得很沉，呼吸均匀。窗外月亮升得高高的，银白色的光从窗帘缝隙里漏进来，落在地板上。我闭上眼睛，心里很静。后来有一天晚上，我和厉云峥回了小时候经常去的那个公园，他说今天想出来走走，我就陪他来了。结婚这一年，我们偶尔会回这里坐坐，好像回到这里，时间就会慢一点。你干嘛？今天什么日子啊？不是什么特别的日子，就是今天。今天你下班早，今天天气好，今天你坐在我旁边。就这么简单？就这么简单。洛宁，以后每个今天，我都陪你过。你愿意吗？我看着他，烛光在他眼睛里晃，亮晶晶的。当然愿意啦。吹蜡烛许愿了吗？许了。许的什么？许的是温洛宁往后余生再也不需要受委屈。肉麻。肉麻也是跟你学的。我们在长椅上坐了许久，聊天看星星。明天我去你店里帮忙。你会包花吗？不会，但我可以学。走，回家。那天晚上，我们牵着手走了很久，影子在路灯下交叠，像我们的未来，漫长而温暖。